大家好呀，欢迎来看米虫。打工人能有多难？看看这个男人就知道了。作为一名兢兢业业的新闻主播，为了保住饭碗，除了本职工作，他还要接受领导的无理安排，提前两个小时来到直播间，陪一群熊孩子一本正经地排练直播连线，玩起过家家的游戏。在权力的压制下，他只能默默忍耐，但只要对准镜头，他就能一秒进入状态，戴上打工人的面具，恢复主播的干练和利落。这天，主播姬培正在和搭档慧妍报道新闻，慧妍丈夫忽然闯入演播室大闹，在镜头前控诉男人金某和他的妻子慧妍有奸情。为了发泄内心的愤怒，他整个人挂在姬培身上，为求吸引观众的注意，把演播室闹得鸡飞狗跳。无辜的姬培惨遭波及，控制室本想结束直播，手忙脚乱下竟定格了姬培鼻孔朝天的一幕。这一画面在网上疯传，姬培瞬间形象全无，还有想办法帮领导写报告做好善后，只因他正朝着主位新闻主播的职位前行，希望能早日实现梦想。过大的精神压力导致姬培的肚子有些难受，偏偏在搭乘电梯时，电梯需要检修暂时停下，把他和一位女生吴珠困在一起。吴珠是个综艺节目作家，身为工作狂的他不想浪费时间，试图强行扒开电梯门，还想让姬培来帮忙。姬培默不作声，放了一个烟雾弹。제가지금움직여서힘을쓸수있는상황이아니에요신경쓸일이많은지트러블이났나봐요아침에먹은게소화가좀잘안되는것같기도하고吴珠不在乎，也不想知道细节，只求能尽快从这里逃脱。他奋力呼救，终于引起维修人员的注意。姬培的忍耐已经到达了极限，在吴珠顺利爬出去后，他待在电梯里不敢轻易移动，最后还是由维修人员把他硬拉了出来。从厕所出来后，姬培好了许多。他无意间听到同事在讨论主位新闻主播竞选的事，原来电视台高层做最后决定前会先收集制片人和导演对候选人的意见，如今领导已经把姬培放在候选人名单中，他只需再努力一把就能获得最终的胜利。巧的是，现在有个电台直播节目的嘉宾缺席，导演急需找人救场，见到姬培后，他犹如抓住了救命稻草。姬培本想婉拒，可想起同事刚才讨论的内容，还是改口答应了。节目开始后，姬培在互动环节中要应观众的要求朗读诗歌，某位观众点了一首关于动物的诗歌，全篇都是动物叫声的模拟词。姬培出动他的专业能力，一个音节都没有念错。吴珠正好和同事们在收听节目，对优秀的姬培产生了兴趣。身为一名综艺节目编剧，吴珠的主要工作就是创造好的综艺剧本以及寻找合适的节目嘉宾。近日他负责的一个综艺节目《奔跑的男人》急需男嘉宾，原本的人选金某就是那个和慧妍有私情的男人，两人的私情被曝光后，金某的形象一落千丈，无法再出演节目。吴珠正好看中身上有某种特性的姬培，于是向电视台提出了申请。姬培为了保护个人形象，从不上任何综艺节目，可惜慧妍丈夫来闹过后，姬培成为大众茶余饭后的讨论对象。领导劝他先把重心放在综艺节目上，尝试开拓新的职业路线，树立全新的形象。无奈之下，姬培只好尴尬地和吴珠见面，他打心底里抗拒综艺节目，找来各种借口搪塞吴珠，谎称几年前自己脚踝受过伤，一直没能痊愈，无法承受节目中的剧烈运动。吴珠早就对他做过背调，知道他在去年职工篮球锦标赛中进球最多，还创下纪录。姬培只好解释，那是为了在领导和同事面前表现好点，以他现在的身体状况实在难以担此重任。吴珠灵机一动，提醒姬培小心地上的蟑螂，把姬培吓得一蹦三丈高，看起来一点事都没有，显然姬培是在说谎。为了拿下姬培，吴珠继续游说他的领导。在职场上，姬培无法得到领导的支持，又因主位新闻主播竞选的事受到其他主播的排挤，在没有选择的情况下，姬培只能接受领导的安排参加吴珠的节目。姬培秉着做事认真负责的原则，彻夜研究节目内容。录制当天，吴珠组织所有嘉宾玩躲避球比赛，
原本一场轻松活跃的游戏，在鸡培加入后变成了激烈的竞赛。鸡培认真起来是要和对手一较高下，接连将对方爆头三次。中场休息时，大家都在喝赞助商给的饮料，以给个特写，只有他傻乎乎的拒绝，一心沉浸在游戏中，只想把饮料带回家喝。吴珠看不下去，拉着鸡培走到无人的电机房里谈话。这是一场讲究团队合作的轻松游戏，他希望鸡培不要把游戏当成竞技比赛，否则完全没有综艺效果，只会被别人当成是综艺外行。鸡培不服气，正想反驳，却因打了个喷嚏不小心触摸到旁边的高压电线，受到电击的鸡培瞬间晕了过去。苏醒后，面对无助的关心，鸡培开始不自觉地说出真心话。괜찮아몸은괜찮은데당신때문에시끄러워서머리가깨질것같아。回过神来，鸡培意识到这根本不像他平时的作风，可他自己也想不通缘由，只好匆忙回到团队中。由于停电的缘故，大家改到室外的操场集合。刚刚被鸡培三次爆头的偶像歌手顶着烈日，脾气开始暴躁，对鸡培满是冷嘲热讽，大骂他是废物，把电闸弄坏，给大家惹来麻烦。助手前来安抚歌手的情绪，反被推倒在地，还要向歌手卑躬屈膝的道歉。鸡培忍无可忍，揪着歌手的衣领对他一顿痛骂，这里所有人都是平等的，没有谁因为地位低下就该受到欺辱。为了让歌手受到教训，鸡培扬起手准备给他一巴掌。吴珠冲过来将鸡培扑倒在地，鸡培瞬间清醒，想起刚才的举动，他自己也是一脸迷茫。本集结束，好了，今天到这里了，欢迎点赞留言，关注米虫的看剧和煲剧频道，每天定时打卡米虫，一整天嘴角笑弯弯哟，拜拜。